家好，我们吞下食物进入胃部以前会经由一个管状的器官，你一定知道那是食道。但是你知道食道是一个对冷热、酸甜、苦辣非常不敏感甚至是很迟钝的器官吗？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先请欧阳文婷营养师告诉我们，面对食道癌的吞咽困难，有哪些饮食技巧可以有效的改善。大家好，我是营养师文婷。根据卫生福利部2023年的死因统计资料，食道癌是112年十大癌症死亡率的第9名。而在2022年 BMC Cancer 期刊文章中则显示，包含治疗前及治疗后，共有93%的食道鳞状细胞癌患者和79%的食道腺癌患者都会出现吞咽困难的情况。由此可知，吞咽困难对食道癌患者来说是一个非常常见的困扰。明明想吃却又吞不下去，看着体重日渐下降，内心想必都非常的焦虑。所以我今天就要来跟大家介绍，当食道癌患者出现吞咽困难的时候，饮食究竟该如何进行调整呢？首先，第一个，食物种类的选择。我们可以选择柔软或者是煮得烂的食物，例如说豆腐、蒸蛋。那蔬菜的部分呢，可以选择一些嫩茎或者嫩叶的部分，也可以选择一些瓜类。水果的话，可以选择软质的水果，例如说香蕉，或者是我们先用研磨器把它磨成果泥。也可以使用一些天然的食物去增加稠度，避免食物的流速过快，同时也可以增加热量密度，比如说太白粉、地瓜粉、马铃薯、山药或者秋葵。再来，我们一定要避免一些太干而且会有很多屑屑的食物，那些屑屑很容易去引发呛咳，例如说中秋节的月饼，大家不知道还有没有留着，那些外皮就要多加小心。第二个，料理方式的选择。固体的食物呢，我们可以把它切碎切薄来去缩小食物的体积。如果进食过程中还是觉得颗粒太大有异物感，我们也可以利用果汁机进一步的去把它打成泥状，一切都以好入口为基本原则。再来呢，可以利用蒸煮啊、炖啊、焖、勾芡，或者是拌入酱汁的方式去增加食物的润滑度。像有些人早上可能会喜欢吃馒头这一类比较干的食物，我们可以把它浸泡在豆浆或者牛奶里泡软一点再吃。第三个，放慢进食的速度，并且少量多餐。一天建议5餐以上的饮食，去增加食物的摄取量，以达到足够的热量。点心的部分可以选择例如优格、豆浆、软质水果或者是桑叶的均衡营养配方等。最后，如果进食过程中依然很不顺利的话，还是要记得寻求专业医疗人员的协助哦。中医在食道癌患者的治疗过程中也可以扮演重要的角色，我们一起来听听赖东渊中医师怎么说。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今天呢跟你介绍食道癌。那么食道癌的症状初期是不明显的，但是呢，病患如果你出现有吞咽困难的时候，或者是体重下降的时候，这时候你要赶快找专科医师来作为诊断做治疗。那如果说你平常就有一些咽头卡卡的，2个礼拜也没有改善的时候，同样的，我劝你赶快找专科医师呢，或者是耳鼻喉科来作为检查。那么当被诊断为食道癌必须治疗的时候，放射线治疗是首选的。但是放射线治疗它有一个
副作用，它会造成你口腔溃疡，造成你食道黏膜溃疡，哦，疼痛难分啊，这个让你的生活品质呢严重的下降。那我今天来介绍中医有一个是解除这个疼痛跟治疗它黏膜修补的，叫做手解穴啊，这个就是我们所称的手解穴。那么这个手解穴呢，它的位置在哪里？在这个无名指，在这个小指跟这个感情线，就是我手指的地方呢，在这两个穴道上啊，大家晓得这个是所谓的手解穴啊。那这个手解穴呢啊，介绍完之后呢，还有一个足三里穴。这个足三里穴呢，在我们的这个膝关节两侧的膝关节呢，大腿的外侧啊之下呢，大概三寸的距离呢，这个称为足三里穴。好，那这个足三里穴呢，接下来呢要跟观众介绍的太冲穴。这个太冲穴呢在哪里？在这个足背啊，大拇指跟二指的这两个交叉点啊，足筋的交叉点，这是所谓的太冲穴啊，这个是太冲穴。那最后一个公孙穴，这公孙穴呢也是一样，在我们的足背内侧啊，这个是啊内侧的踝关节，这个脚弓的最高点，这所谓的公孙穴。以上的介绍有四个穴位：手解穴，有足三里穴，有太冲穴，有公孙穴。它使用的方法哦，时间用你的这个手指在穴位上呢啊做一个刺激啊、哦、做刺激，或者是呢用你的笔尖在穴位上呢做个刺激，时间4到5分钟。那手解穴呢是专门在治疗的疼痛的止痛药穴，那足三里穴跟太冲穴跟公孙穴呢是在治疗你那个治疗之后的免疫功能下降的，或者是避免它再次的复发，再次的转移，可以提升你的生活品质的。天天按摩，天天健康，祝你快乐，拜拜。前面提到，食道是一个非常迟钝的器官，所以食道癌发现的时候啊，经常已经是末期，预后不佳。不过，我们都可以透过生活习惯的改变，有效降低食道癌的罹患几率。现在就让花莲慈济医院耳鼻喉科周义福主任来告诉我们，如何预防食道癌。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花莲慈济医院周义福医师，今天来跟各位介绍食道癌。食道癌的发病率呢，在台湾是男性第六名的发生率，它的发生率大概是口腔癌的一半左右，但每10万人大概有13到14位。那它的发生的原因其实跟口腔癌也很像，大概是烟酒槟榔。那在口腔癌的患者里面呢，大概10%到30%的同时或者是之后会产生食道癌。那食道癌的病人呢，有10%的机会以后也会产生口腔癌。那主要都是在男性，因为大概都是烟酒槟榔是主要的成因。那另外少部分呢，是一个严重的胃食道逆流，会在食道的最下端产生一个病变，叫做巴瑞特食道，就是食道下端的黏膜会变成很像胃的黏膜。那巴瑞特食道也是食道癌的一个重要的危险因子，但是在台湾是算是非常少数，哦，大概10%大概是个位数，所以主要还是烟酒槟榔是食道癌的主因。那食道癌的早期症状其实非常不明显，通常要肿瘤长到一个程度，造成堵塞，会有吞咽困难的现象，那可能吃东西吃到一半会卡住，卡住也有可能会逆流，所以也有点会像胃食道逆流，但是其实不是真的胃食道逆流，可能就是有肿瘤了，不要误以为是胃食道逆流。
那另外呢，可能吃不下会体重减轻啊，那影响到那个喉咙的神经哦，可能会声音沙哑，或者是咳嗽啊，或者是转移到淋巴结，颈部会摸到肿块，这个是食道癌的常见症状。那有些人会说，哎，会不会吃太热的食物会造成食道癌哈？其实几率是很低的。第一个，太热的东西经过口腔缓冲到食道已经不会那么热了，再来就是通常也要配合有烟酒槟榔这些致癌物才会容易发生食道癌。假如已经有食道癌或者是要预防食道癌哈，第一个就是要戒除烟酒槟榔，或者是都 完全不要接触。那已经有烟酒槟榔的人就是要戒除烟酒槟榔。那头颈癌的患者呢，因为也是食道癌的高危险群，所以要定期做胃镜，常常可以发现早期的食道癌。那早期的食道癌其实治愈率是蛮高的。再来就是可以维持生活良好的作息，避免胃食道逆流，多吃一些蔬菜，有抗癌的效果。假如有烟酒槟榔的病史或者是头颈癌的患者，有食道癌的早期症状呢，记得及早去找专科医师，及早发现，及早治疗，会有最大的治愈率。谢谢大家。接下来我要透过一位食道癌患者张年发先生的故事，让您知道食道癌是怎么发生的。食道癌这个疾病在跟抽烟、喝酒、咀嚼槟榔都有关系。通常啊，如果是生相习惯都有的话，它可能会增加将近80倍的比例。如果我们不要讲女性，只讲男性，那食道癌在发生率在全国的排名它是第6名。把它输给。那个是要领，知道不？食道癌都一些人拢开车，开太侪。开多了真辛苦，尤其头两三天。另外，每年大概有2881位的人得到食道癌。那肿瘤就没生理期。食道癌从诊断到如果都不治疗，很少超过1年。我们两个都抽烟，他喝酒，我陪酒。你唔是同款的咯。30年，30几年了。每天的啊，如果朋友没有约我，晚上也自己都会喝。其实两夫妻都抽烟，所以很难戒。我们两个也戒过2次，可是就是没成功。对，一人都差不多1包1包多。然后酒的话，其实他真的喝不多，所以我也没去制止他。对，我觉得人是一种消遣嘛，哪里知道会这么严重？啊，就是到前这阵子才觉得吃东西一吃下去，他就会一直这样打嗝啊。啊，打嗝的时候就肚子就会这样胀胀的，然后再去给医生看。照胃镜，啊，一照就这样了，说我是食道癌啊，这样，啊，叫我赶快去大医院啊，叫我去慈济啊。我们是花莲人，不能让我们在医疗的当中有舟车劳顿辛苦的这一部分。哎，这个吃物件啊。哎，那个大哥啦，好，来，我过来帮你好不好？慈济在我们花莲已经这么久了，我很相信他一定会给我们最好的医疗。徐中平徐副院长第一次给他门诊的时候，我跟我先生就已经确定要让他开了。他是食道癌的权威，
然后非常专业的、仔细的跟我们讲这个过程，让我们觉得我们应该要相信他。家是安君家的啊，这条以后呢，食道哦上下要够，以外旁边的淋巴腺还要再清哦。对对，有可能。我做胸腔外科到现在快40年了，从最早的传统手术大刀阔斧，尤其是开食道，食道它必须开胸，第一个把食道病癌的病灶把它拿掉，第二个呢，你把食道拿掉以后，那病人怎么吃东西呢？你要第二步叫做重建手术，这个所在没有了，把这个胃弄一条管拉到上面，好来取代食道，好。现在的食道癌手术都是微创手术了，微创手术我们就是说对病人来讲，他的组织身体的伤害性比较小，所以一般就是透过胸腔镜、透过腹腔镜，来完成这样的手术，就打几个洞来完成，可是呢，因为达文西机器手臂的引进以后呢，这些透过人的手来做这些内视镜手术。可以透过这边这样子的机械手臂，来取代人的手，所以人呢，可以站在坐在比较远的地方，慢慢来开刀，其中最重要的好处是怎样呢？就是达文西手术，它可以提供更高的解析度、更高的放大倍率，还有它提供 3D 的影像效果。我有跟他用台语讲了一句说，你不可以死，你可以拖，为什么？因为我就只有你一个人，我的父母都双亡了，我的兄弟姐妹都在台北，我从年轻的时候就抛弃了他们，我只跟你一个人来，为了你这一棵不吃树啊，我已经把森林都砍掉了，所以你一定要活下来。他跟我讲说死不了，我老公在开刀前就跟我讲，他说我一定不会死，我一定会成功陪你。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徐副院长和胸腔外科钟秉如医师如何透过达文西手术精准地完成这一项大工程，以及张先生手术后恢复的状况。这一例这个达文西手术，就是在食道癌的应用，是我们华东第一例。好，有需要再讲吗？食道癌它算是一个比较恶性的癌症哈，所以就算早期发现的病人，它有一定的比例有淋巴结的这个转移。食道癌手术在淋巴结扩清啊，这个就非常重要。我们在清这个食道淋巴结的时候，它那个位置都比较刁钻了，你很容易就伤到这个附近的构造哦，比如说喉返神经，那伤到喉返神经的话，病人术后就会出现这个声音沙哑，是吞咽困难，甚至会影响到呼吸。采用达文西手术去做这个淋巴结扩清，因为它那个机械手臂的关系，就像我们的人的手在病人的体内进行手术，甚至还可以做出这个违反人体工学这个角度。那时候就是想说动口小一点，那选择达文西这样。如果你需要做缝合的手术的时候呢，它这关节啊，是非常灵活的，有7度的空间，所以是很适合在人体组织腔体里面的深部操作的时候呢，是很棒的。所以怎么说呢？就是说对医师开刀的精确度。对病人伤口的创伤的减少各方面都是合乎医病双赢。就达文西手术跟传统手术比，伤口小，病人恢复快，再加上那个机械手臂它很稳，所以它对我们手术的时候会器械会动来动去，因为对病人的这个组织是会有一些牵扯，但是达文西的这个因为机械手臂它很稳，所以对病人这个组织的这种牵引拉扯都会小很多，所以病人术后这个小伤口还不大痛。
电力没有很强啊，就是一下子而已。怕他跌倒啊？不会，不会，不会了啊。达芬奇手术，他从我们的这个肋骨这边进去，它会有三四个洞，那它进去的洞就只有差不多一两公分而已，那就等于是小巷子进去，用很多的很好的技术，让我先生的那个里面的身体部分不要有受到太多的伤害，我觉得很好，都没有感觉呀、啊，到醒来这样子、啊，醒来也不会痛，也不会什么，只知道你身上很多小针孔这样。我的先生，因为我的先生虽然大我很多岁，可是我跟着他就好像亦师亦友，然后我们两个有共同的打拼的日子。他开口讲的第一句话是：“啊，你都在家里没有出去哈？”我说：“对，我都没有出去，我除了来你这里就是回家。”来，小心动一动，嘿。我们术后哈，在刚开始很难活动的时候，会请他们一定要做一些手脚胖脯的运动。脚力本来就很好。他是啊，你协调回来，习惯了就好。就是从术后开始认识张先生，我们就是训练他，先练习深呼吸，因为疼痛的话，个案会不敢深呼吸，那这样的话就容易卡痰变成肺炎。然后也继续维持把他手脚关节活动跟肌肉慢慢的练下去。上天让我老公重新活了一次，那我也跟我老公讲，刚开始我们现在在恢复的时候一定会很辛苦，为什么？上天给你的那一套食道，你把它用坏了。现在徐中平医师送了你一套新的，也许你还不习惯，可能过个半年，你习惯了，你就会知道说，哦，我真幸运。大家好，小姚姐。天然的食道，吃吞很自然啊。但是我们目前做的是一个人工的食道，不像天然的，哦，它没有那么好的。如果80分。就要很满意了，还好，还好哈。我们真的很有福报了，才遇得到徐护了，真的是救命恩人呐！我们非常感恩你，感恩你，真的。应该了，还我一个老公。我来，他最有诚意啊，他给什么什么啊？我是认为说，我们遇到这种事情，就是应该要去面对，勇敢的面对啦，因为。毕竟人生的路啊，还是要走的啦。我老婆这样子一直陪伴着我，我真的是很感谢她啦。是不？明明都阿肥。张先生语重心长地说：“得了病就要勇于面对。不过，与其等到食道癌上升，不如平常就勇于戒除烟酒槟榔。”这些致癌物，如果能在尽量避免烧烤、腌制食品、过烫、过热的食物，改变引起胃食道逆流的生活习惯，自然这个可怕的沉默杀手食道癌就更不容易上升了。谢谢收看《至伟人以守护爱》，我们下次再见。